GoGo 啊是一款非常特别而且精致的解谜游戏，这是一款以图像组合来推动情节发展的游戏。画面上同时会有一到四张的插画，玩家可以对这些插画进行缩放或者拆解组合。当插画之间正确平衡后，就会引发事件，并带出新的场景。厉害的是，这些可以互相拼接起来的场景，单独来看都不会让人感觉到有太过刻意或突兀的地方。很多时候都是试着缩放与拼接之后，才发现他们竟然可以这样相互衔接，这绝对是花费许多心思设计与构图才能够做到的效果。游戏过程中也包含了一些步骤较多、需要思考的谜题。谜题设计上不但会有误导玩家的陷阱，也不会让用不到的插画片段存在于画面上，因此难度不算高，解法也都很合理。虽然可能还是会有容易卡关的地方，但只要多观察、多尝试，通常都能顺利过关。而在这解谜过程里，游戏同时以时空交叠的方式诉说着一段故事。整个过程没有任何文字说明，演出的内容有点暧昧不明，可能会有不少玩家觉得根本看不懂这故事在说什么。不过游戏过程中所会看到的场景安排与演出明显充满了隐喻，要怎么解读很显然就是游戏作者留给玩家的最大谜题了。 GoGo 是由 Jason Roberts 独立制作了大约6年才完成的作品，但游戏总长度并不长，初次游玩大约只要1到2小时就可以破关，结束时确实会有点意犹未尽，但我觉得这就像在看一本绘本或是一部电影一样，即使已经知道剧情流程，仍然是有重复玩赏的价值，而且也可能在重玩的过程中对故事有新的体会。推荐给喜爱解谜与艺术型游戏的玩家，体验这层层交织的探求之旅。